那我们现在就欢迎第一位讲员Funk。大家好，我叫 Funk，F-U-N-C-K，Funk，F-U-N-C-K。那今天主轴本来是在讲我希望我们能够怎么样，但是我今天希望把这希望变大，变成希望我们能够怎么样。那接下来的希望是分享给大家的。我认为这个希望呢是一个非常娱乐，但是很严肃，但是呢有点空洞，但是却又非常重要的一个希望。我现在马上讲下去。我的希望就是，我希望我们能够把大陆人次赴台湾旅游这件事情给玩好来，不是搞好，是玩好。为什么？因为我们发现一件事情，我希望我们能够把握有史以来每个台湾人都有基本的语文能力，可以来担任观光大使的机会，把台湾的好对外输出。我们过去曾经有很多大的客源，比如说欧美人士也好，日本人士也好，香港人士也好，不是每个人都会讲英文，不是每个人都会讲日文，不是每个人都会讲广东话，但是现在每个人台湾人基本上都会讲普通话，就所谓的国语也好，或者是北京话也好。那所以这个是一个很特别的机会跟时间点，每个人都有这个机会来把这件事情给做好。OK， 我希望我们能够让台湾每个大大小小的角落都有机会被外面来的人，也就是特别是大陆来的旅客给欣赏到，而不只是特定的知名景点，让所有的大小景点都有机会被诠释成一个景点，每个地方都有机会被欣赏，每个地方也都会有商机。相反的，我们也希望让每个景点的生态都有机会可以休息。其实这句话是刚刚上一句话的一个相反。我们也希望大陆的旅客这么多的人来，不要集中到很多所谓的知名的景点。我们必须有些方法或者有些办法，让这么多的旅客分散到每个小景点去，而不要集中在同一的时段或者是大景点。因为日月潭也好，或什么垦丁也好，那边的生态、那边的人、那边的硬体、软体环境，不可能承受这么多人的冲进来的一个状况，而且这样的消费品质跟生态环境都会被严重的破坏。再来，我希望因为这样的一个趋势，希望我们能够让台湾旅游美食部落客，我这边把泛指各位如果有写部落客，你曾经有写到关于吃的玩的，我都把你算进去，我不管。我希望你的文章浏览量的 base 有13亿。重点是，这边应该还有很多我最爱的部落格服务的提供的业者。我希望你们的visitor 的浏览的 base 是13亿，因为看得懂中文的人是这么多。同样的，不在话下，我也希望我们能够让台湾各地商家的来客有13亿的 base。希望我们能够让台湾统一发票捐赠者有13亿的 base。我们的发票他们带回去没有用的，而且上面印着有中华民国，带回去没有用，是很敏感的。所以我希望这个东西会变成我们台湾的一个注意，对弱势团体的一个注意，而且也希望能够把这种台湾特有的这么好的文化，让他们的经手来玩玩看，分享回去。综合以上，希望我们能够让台湾的好人好事传回内地去。好人好事很广，不只是什么助人啊，或者是帮助弱势团体，我是指美好的、好玩的、有趣的，我们觉得值得分享给别人的东西，我都把它归类成好人好事。我希望可以让藉由这个机会，我们都能够把台湾的好人好事传回大陆内地去。相反的，我们希望藉由这个机会，有这么多的大陆人要来，我们也可以藉由这个机会，让更多大陆的好人好事，经由他们的人带进台湾来，带进台湾这个地方来。因为台湾有大部分的人是长期居住在台湾的，只有少数的台商有在大陆生活过或工作过，但是也许因为一些台商他工作的环境，迫使他必须碰到一些大陆比较不好的人、不好的事，所以我们很容易听到去过那边的台湾人会把很多关于大陆人不好的观感给传回到我们台湾的耳里。但是今天有另外一种不同族群的台湾的大陆的人会来台湾，我希望我们能够让这样的一个接触跟交流的机会，让台湾人听到更多关于大陆的好事。因为那边也是有人的地方，有人的地方一定有好事，也有坏事，不可能只有坏事。希望我们能够让更多关于好人好事的体验，双方的体验消弭两岸人民的一些成见。我们相隔太多年了，我们所有可以互通、互相了解的管道，只有新闻，还有一些综艺或娱乐节目，不管是我们看大陆剧也好，或他看我们的《康熙来》也好，其实我们的管道是非常有限的。希望
以上更多关于好人好事的交流，其实不管这种交流是生意啊，是来旅游来玩，或者他们来工作，这个牵扯到的都是食衣住行，这都是生意。希望这种生意这样的经济题材能够很直接的、很经济的、很实际的反映在两岸的当局，把这个政府的军备的预算给削减。那这个我认为不是一个高调的话，因为政府也是由人民想要赚钱的或者想要生活的一个方向给驱动着，即便是由共产制度衍生过来的大陆政府。再来，我希望我们能够让更多关于以上的好的生意、好的经济题材相关的数位内容在网络上发生，在网络上被流传，以至于这样的经济题材能够 cover 掉防火长城在大陆存在的价值。那防火长城是什么？我在这边不多解释。如果有疑问的话，随便大家可能可以问那个台湾数位文化协会的理事长徐立耀先生。那这个东西虽然是他关于言论自由的一个前置，但是事实上我们可以看作用另外一个方向来看，为什么大陆的政府愿意花钱来做这些东西？因为它牵扯到很多人的工作机会。OK， 我们也希望让军备预算还有防火长城的消退，可以刺激更多好的生意跟好的经济题材出现。那更多好生意出现，就是代表创造两岸更多的工作、交流、创业跟就业的机会，就是让大家赚更多钱。我们不只要赚多钱，我们还要赚好钱，让我们有钱，让我们的生活过得好，而且让我们的整个生活品质可以过得更好的一个生意。希望我们能够不再将台湾尊严拘泥在人家怎么称呼我们。我们也不要再把台湾尊严只是定义在我们今天有没有对谁呛下，或哪个国家呛下。希望我们的尊严呢是可以定义在我们为这个世界提供了什么价值，包括精神的价值也好，经济的价值也好。其实这不是空谈，我们老爸那辈就干过这种事情。希望我今天提出这个想法，可以汇集大家的长才来实践这样的一个希望跟想法，因为这跟大家切身都相关的。为了做切身相关事，我们成立了这样一个网站。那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到 Google 搜这3个字就可以找到我们。谢谢，拜拜。谢谢胖哥先不要走。我这次呢特别准备了响源的礼物。对，那个其实呢，我本来是想要买这支，因为这支是胖曲的那个标志，所以一个拳头。可是后来我觉得只有买一支实在太孤单了，所以我干脆买整组，就是剪刀石头布，所以可以挑一支响源1人1支。好，只有响源才有哦。